十分关注您所关心，我们关注。扫一扫屏幕下方的二维码，登录厦门广播电视集团官方微信和看厦门 APP， 您可以和我们一起关注身边事，评说身边新闻。不久前落幕的金砖国家领导人厦门会晤，给大家留下太多太多的美好记忆，有清新的厦门蓝，有璀璨的鹭岛夜景，更有浓郁的闽南风。作为奉献给国内外嘉宾的一道文化盛宴，厦门会晤文艺晚会扬帆未来展现出的就是富有特色的闽南文化和厦门风情，尤其是世界级非物质文化遗产南音，以一曲南音随响惊艳全场。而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七线雕也在闽南非物质文化遗产展上亮相，这项传统技艺引起了宾客极大的兴趣。可以说在厦门会晤这样一个平台上，厦门的非物质文化遗产以其独特的魅力征服了世人，也展示了厦门市对非物质文化遗产保护与传承的成效。今天我们的节目就带大家走进厦门市南乐团以及闽南七线雕，去了解一下这两项非物质文化遗产及其传承与保护。在厦门会晤文艺晚会上，由厦门市南乐团带来的这一曲《南音随响》让观众感到惊艳。说起南音，上了年纪的厦门人都很熟悉，它不仅是中国现存最古老的乐种之一，也是我国古代音乐保存比较丰富完整的一大乐种。早在2006年，南音就入选我国第一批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名录。2009年，福建南音更是被联合国教科文组织列入人类非物质文化遗产代表作名录。南音的词曲清丽柔曼，旋律缠绵深沉，同时富有独特的民族风格和浓郁的乡土气息，深受闽南乡亲的喜爱。而这曲《南音随响》又与大家平时听到的南音有所不同，这首曲目改编自南音四大名谱之一的《百鸟归巢》，为了让表演更有韵味，首次采用了传统的宫尺谱来演唱。我们演唱的是没有歌词的，是用南音这种特有这种唱谱形式，那大家听的会非常的新奇，而且就是如果用这种方式出来的话，这个世界各地的人们就会觉得哎很有意思。那这种南音的话，就是它用唱谱的形式，听的是不是语言，但是它是一种音符的一个演绎。杨雪莉介绍说，宫尺谱是南音特有的固定音阶记谱法，去掉了歌词，传统的唱谱形式让表演更有韵味，也向世界展示了千年古乐的荡气回肠。而这次的表演还有一个亮点，就是与交响乐的融合。表演中，南音清澈不绝于耳，交响乐磅礴气势雄浑。这次就是南音的交响加入的话呢，它是有互相有对话，也有就是交融，非常有意思，而且也是在南音它这个音乐史上也在可以是再度史册的一次。杨雪莉说，传统的南音在此之前是在室内厅堂的音乐，而要让南音走向国际舞台，以西洋音乐或者是现代音乐作为助推，首次做出的这种全新尝试他认为非常好，并且很成功。南音在当中缓缓流淌，那他这样的一个就是交融跟发展，然后这个有它里面包含了这个传统的语汇，也有世界的语言，所以我们这样的一个决策，南音交响这个是比较能丰富完整的把整个音乐体现出来。因为有交响乐的加入以后呢，它整个音乐是非常的饱满丰富的，而且表现力非常强，他甚至当时我们自己的人都感动了，南音能做到这么的，就是音乐上面还有整个舞台画面感这么好，这也是首次，所以我这次也是全团的人是非常的开心，而且也很自豪。杨雪莉告诉记者，不仅如此，更让他们感到骄傲的是，这次的表演大获成功，是举全团之力大家共同努力的结果。而且参与演出的团员中，90后的团员占到了2/3左右，更是让他倍感欣慰。90后的演员呢，乐队呢，也是对我们做一个是锻炼他们的一个舞台的实践经验，还有其实他们的技艺是非常好的，也是已经到达一定的水平，但是这样的国际舞台还是第一次参与，能够让他们去在这种大型的国际级的这种晚会上来崭露头角，这个也是一个对年轻人是一个很好的锻炼跟提高的机会。
南音的音乐由指、谱、曲三大部分组成，蕴含了近亲商乐、唐大曲、法曲、燕乐和佛教音乐，以及宋元明以来的词曲音乐、戏曲音乐、古朴典雅、雅俗共赏。南音记谱、宫尺谱反映了2400多年前的乐学理论，具有极高的文化艺术研究价值。不过，由于语言的流失，越来越多人听不懂南音，南音也面临失传的危险。为此，厦门市的文化部门和南音艺术家们也越来越重视对这一音乐活化石的保护和传承。在南音的传承人方面，目前我市共有市级非遗代表性传承人5人，省级非遗代表性传承人2人，国家级非遗代表性传承人2人。全市共有南音专业演出人员42名，民间南音社团50多个。成立于1954年的厦门市南乐团是厦门唯一的专业表演团体，经过多年努力，得到国内外南音界的认可和推崇，曾荣获第10届中国舞台艺术领域最高奖文华奖。而在这次的厦门会晤文艺晚会的精彩演出中，厦门市南乐团的年轻演员和演奏员的表现十分抢眼，也体现出了南音这项古老艺术在厦门得到了很好的传承。出生于1994年的何进新是厦门市南乐团的一名琵琶演奏员，而琵琶演奏在南音的表演中起着非常重要的作用。他琵琶在整个南音的演出中呢，他担任的是指挥，主要把控他所有的节奏，还有所有的情绪。何进新坦言，在这样的一场重大的演出活动中，又首次将南音与交响乐相结合，自己肩上的担子很重。最难的一个部分就是到最后跟交响的老师一起来配合，因为我们就是南音，他要交响也要来适应一下我们，我们也必须要适应他，因为他两个指挥他都说要适应我们南音的节奏，就是说最好按照我们传统的走，所以说我这一边也是指挥的我们南音所有的节奏，然后一边还要关注说这边交响的节奏，所以说只能靠我和交响老师两个人相互的配合。不过，凭着扎实的基本功和过硬的心理素质，何进新出色地完成了演出任务，并且对自己的表演十分满意。配合得非常好，特别是在9月4号这天晚上展示的是我们配合以来最好的一次。何进新说，他非常高兴能有这样好的机会，在这么重要的舞台把南音的美展示给大家，而且他认为他们有这个责任将南音继续发扬下去。很难得在金砖这一个晚会上南音能有这一次机会展示，我们一路走过来也是很不容易，南音一直都是非常好，只不过它一直都没有被人家发掘而已，然后刚好借助这一次机会，还要我们能够有一个创新跟交响的合作，然后能让它更好的跟全世界认识。同样是90后的演员陈妮莎，对于南音这项世界级非遗项目的传承也同样有着深刻的认识。希望通过我们的努力，有越来越多的人可以了解南音、欣赏南音，能够成为我们的知音。作为南乐团的一员，也希望能为千年古乐南音的传承保护尽我们的微薄之力。实际的来说，就是把老师所教给我们的最传统的东西认真的学下来，保留下来。关于我市唯一的世界级非物质文化遗产项目南音，有不少的网友呢在我们的互动平台上留言，我们一起来看看他们的想法。这次厦门会晤的晚会，我守着电视机看完了全程，印象最深刻的是南音的表演。说心里话，我以前对南音不是特别了解，觉得都是唱给上了年纪的人听的。但是通过这次的表演，我对南音的观念有很大的改变。我觉得南音能够在这么大的舞台上去展现自己的魅力，对于这项非遗文化的传承与发展而言是非常重要的。并且我觉得让人非常欣慰的是，可以看到有这么多年轻一代的演员，并且可以挑起大梁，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好的现象。好的，感谢以上网友的留言，我们稍事休息，马上回来。欢迎回到十分关注。除了世界级非物质文化遗产南音在这次的厦门会晤期间大放异彩，厦门的七线雕作为闽南非物质文化遗产的代表，也得到了不少的赞�赏。七线雕工艺在厦门流传300多年，蔡氏七线雕更是被列入第一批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名录，命名为厦门七线雕。作为起源于闽南的传统工艺，七线雕做工精细，形象逼真，风格古朴，是我们厦门民间艺术与传统文化的一大特色。
而这次在闽南非物质文化遗产展上，这项古老技艺更是引起了嘉宾极大的兴趣。作为我们闽南文化诞生的这个七线雕技艺，也作为国家级的非物质文化遗产，我们这么多年来的保护传承，应该说在这一次金砖国家领导人厦门会晤这一次活动上，我们真正展现出来我们自身的魅力。张学平介绍说，作为厦门七线雕技艺的省级代表性传承人和市级代表性传承人，同时是蔡氏七线雕第十三代传人的王志强和蔡超荣，在闽南非物质文化遗产展现场演示了传统七线雕祥云马盘以及七线彩金龙凤盘的制作工艺。应该这么说吧，这一次感到欣慰的话，是我们年轻的主创人员能挑起这么一个大梁，应该也是作为国家非遗的保护传承的一个很重要的成果。应该说这一次我们蔡氏线雕团队是应该是老中青结合的这么一个结果。蔡氏七线雕在十几年来的非遗保护和传承过程中，不仅培养出了国家级、省级、市级传承人，形成了一个完整的阶梯式的传承人队伍，为七线雕这个项目的发展、保护、传承、壮大建立了一个非常重要的基础，而且形成了自己独特的团队式的传承和发展方式。实际上应该说，这一次年轻的主创人员能挑起大梁，他所起到的意义，应该说是很重要的。这为什么这么说呢？实际上传承国家非物质文化遗产是靠一代一代的有机的传承下去，如果传承出现了问题，再好的项目最终也会烟消云散。所以主创人员能担起这个责任，也让老一代的传承人感到欣慰，也让新一代的年轻的学习者，现在的学习者或者将来的学习者看到了希望，也看到了未来。早期的七线雕只是一种佛像的装饰工艺，大家叫它装佛。到了上世纪五十年代，它又有一个新的名称，叫做金木雕。之后，蔡氏七线雕第十一代传人蔡文佩将七线雕从神佛身上请下来，装点活灵活现的人物细节，慢慢形成了现在的七线雕工艺。随着现代化的进程，很多传统手工艺已经逐渐消失，然而七线雕却在不断的传承和发展。张学平也表示，能够在这样重大的平台上得以展现，更能让七线雕这样的传统工艺传承发展下去，并且获得更大的文化自信。因为有这种大的平台，让我们这种非常小的一个地方特色的品种能在这种舞台上展现，这样对我们是一个莫大的鼓励，也推进了我们今后更好的把保护传承工作做好，使它这个真正的有机的保护传承，让他后代能言之言味的看到我们七线雕的好产品、好技艺、好东西。从2007年6月，文化部批准设立我国第一个文化生态保护区——闽南文化生态保护实验区，到之后的2008年9月，厦门市在全省率先出台了《厦门市闽南文化生态保护试验区建设规划》，积极投入文化生态保护区建设。再到2015年9月22号，厦门市人民政府令第159号公布了《厦门市闽南文化生态保护区建设办法》，并于2015年12月1日起实行。从这一系列的措施中可以看出，厦门市对于闽南文化、对于非遗项目不遗余力的保护，而这些措施取得的成果，也在此次厦门会晤中得到了非常好的体现。对于此次南音与七线雕等非遗项目在厦门会晤期间的表现，厦门市非遗保护专家黄殿旭也倍感欣慰。就这一次我们很欣喜地看到，这一次不管是演出也好，展示也好，我们的这些非遗项目都大放光彩，而且呈现出年轻一代就是已经传承已经接上去了。那我觉得这是这几年来非遗保护传承还有就是代代相传薪火相传的这个工作已经在我们厦门市得到了很好的就是传承。同时，黄念旭对厦门市非物质文化遗产保护以及厦门市闽南文化生态保护区建设充满了信心。在市委市政府的领导下，一定会迈上一个更高更新的台阶，这一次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的机会。所有的文化艺术工作者，所有的这非遗保护工作者一定会倍加努力，不负使命，不负期望，把厦门市，把我们闽南的这个非物质文化遗产和闽南文化的传承保护工作做得更好。总书记啊，对于这个非遗传承有一句经典的话，
现在已经成为我们文化传承的一个指导方针，就叫做双创，就是对我们的文化遗产，中华优秀文化遗产，我们的非物质文化遗产，那必须要创造性的转型，创新性的发展，历史先人传给我们东西真正要有生命力，就是要在今天，不是简单的传承而且要发展，不是简单的继承而且要创新。陈庚认为，厦门非遗项目的保护与发展非常突出的一个特点就是按照双创方针来执行，而成效也在这次的表现中凸显出来。我们这次展出来的这个非物质文化遗产项目，就不仅仅是一个历史悠久，不仅仅是一个带有传承，更重要的是我们充满了创造创新，这是我们厦门非遗应该说最具特色和最与时俱进的一个特点。所以中华优秀传统文化传承与发展，这个就是你必须要推动它，让古老的东西在今天在这个时代能够为人们喜爱，能够融入到百姓的生活当中去。好的，关于厦门非物质文化遗产的话题，还有不少的网友在我们的互动平台上进行留言，我们一起来听一听。我觉得厦门在非物质文化遗产保护的方面做的相对来说还是挺不错的，在这方面的经费应该说投入比其他地方要大一些吧，毕竟我们是特区，还是有一些优势的。我认为非遗项目传承遇到的瓶颈主要是未能获得年轻人的青睐，所以对非遗项目进行创新，传统与现代结合应该还蛮吸引年轻人的。好的，感谢以上网友的参与，我们稍事休息，马上回来。欢迎回到十分关注。厦门的非遗项目能够在此次厦门会晤期间展现出自己独特的魅力，受到万众瞩目，与厦门市认真贯彻落实非遗保护工作，建立闽南文化生态保护区有着密切的联系。而从非遗的传承和保护来看，除了要把精髓传承下来，还要贴近时代，吸收新的营养，不断推陈出新，这样才能在汲取前人智慧和经验的基础上，创作出新时代的艺术精品，让优秀的传统文化发扬光大。好的，再次感谢在互动平台上参与互动的观众朋友，你也可以加入我们的行列，扫一扫屏幕下方的二维码，登录厦门广播电视集团官方微信和看厦门 APP 和我们进行互动。感谢收看，下期再会。